在帮小朋友剪这个万圣节的东西，我已经剪一阵子了，我整个剪到我这里超酸的，我赶快来贴这个我们的量子贴布，然后这里贴一张，这里贴一张，我真的觉得我的肩颈快要痛死了。这个是我们的新包装，是钛次方量子光波科技贴布，是没有含药的，就是它的主要成分就是蜂胶、碧玺、薄荷精油、尤加利精油，它一点点药都不含，因为外面市售很多的贴布其实是有含药的，比较不好啦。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就是这个是没有药的贴布，这样子，好，一边贴一张，然后它的贴布呢，不是那种会就是凉到你很不舒服的那一种贴布，微凉，我个人觉得它就是微的凉这样子而已，就这样贴着，过一下下就会舒服很多。就是这个贴布，我刚刚应该要先贴好，然后再来做这一些事的。我现在整个，尤其是这一边，因为我都是用这边在割东西，然后还有剪东西，所以这一边就会特别的比较酸。我跟大家推荐这个量子光波科技贴布，这个是有植入量子的贴布，而且完全不含药，所以小朋友都可以用。